谁年轻的时候没有几个漂亮的包包啊？我们这个鞋子，通常的客人都是走在红毯上面的，比我频道的更新频率还要高。我已经不爱了。嗨，我是安娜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来和大家聊一聊我的消费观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哪些东西是在我这个年纪，一个36岁的二胎妈妈不会买的东西，跟我会去消费的东西。第一个就是很明显有季节性的东西，比如说现在是龙年嘛，龙年限定的什么什么，服饰品牌它都会出一些龙年限定的一些款式，身上有一条大龙，或者说去年兔年可能会有一只大兔子，很明显的季节性的东西啊。你到隔年的时候，你再看它，一定不会再拿出来穿，因为你一穿，大家就知道说啊，那是去年的东西。你自己也会不停给自己这样子的一些心理暗示，所以通常有一些很明显的季节性的东西啊，我一定就是不会买。第二个就是短期内风很大的东西，就是你突然之间在某一个集中的时间段啊，看到网络上各种各样的网红，大家集中去推了同一样的东西，让你自己心里很种草，很想买的东西。这种东西啊，就会有一个共性，就是它更新换代很快，然后每一代呢都在叫你爱自己，然后用你的钱去买它的东西，然后用这个东西来爱自己。最后我的钱包不是很受伤吗？为什么要这样的方式来爱自己？爱自己的方式有很多。第三个就是大量的保养品，很多人都会很习惯在一些打折的时候囤一些保养品，美其名曰这个东西我一定用得到，但事实上就是囤太多了，就有一些东西压箱底，根本就是会想不起来，忘掉它在角落。等到你发现它的时候呢，它就已经过期了。保养品对于我来讲，我通常就是用完之后我再会买，因为这样子的话买来的东西效期也会比较新鲜。一罐保养品对我们女生的这个面积的脸来讲，其实真的是可以用很久，就没有必要一直买新的。第四个我不愿意去消费的东西呢，无效社交。到了我这个年纪啊，请你把话不投机半句多打在脑门上，因为每天家庭的事情、工作的事情，真的都有很多的事情要忙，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抽开身、抽出时间去做一些很无效的社交，尤其是在跟一些并没有共同语言的人去找话题硬聊，那些三观不同还要死命找话题的，我真的不想浪费我半点时间。现在网络上很流行有一些说法，教你向上社交，我觉得那真的就是骗没有社交阅历的人。因为人的交流、人的交往，它的本质是一种价值的交换，你提供情绪价值也是一种价值。我所说的价值并不是只有钱，你跟你的好朋友、好闺蜜之间，你们交换的就是一种情绪价值，那也是一种交换，跟钱没有关系，跟利益没有关系。当你的价值并没有办法跟更上一层的人去交换的时候，你不论用任何的 tips、任何的小方式、小话术，都没有办法达到你想要社交的那个效果。因为其实比你厉害的人啊，他永远都比你聪明，那些小伎俩大家一眼看就看透了。所以千万不要妄想着什么向上社交，其实都是无效社交。那这个部分对我来讲，我是不会花时间，也不会花钱、花精力在上面的。第五个就是很多的奢侈品，谁年轻的时候没有几个漂亮的包包啊？但是呢，现在年纪大了，虽然经济变得越来越宽裕，买的数量却越来越少。在年轻一点的时候，很多人想要通过一个包、一台车把自己包装一下，可以在一些朋友面前可能让自己更有面子一点。在我现在这个年纪看来，其实这样做真的算是蛮青涩的一个想法。往往会相信你这样子的状态的人呢，他对你并没有什么帮助。真的你是想要去接近的那一群人，他并不会相信你所自己包装出来的那个样子。所以这样子装又有什么意义呢？除了你自己变得更累之外，那对我自己来讲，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，它并没有办法给我带来一个很长期的快乐。也有可能是因为我刚刚上面讲的，我现在很少有这种无效社交。我很多时候穿金戴银，拎很多贵的包包，不知道拎给谁看。那出行的方式呢，又是开车，根本就不需要拎包。给儿子画，可能一转眼发现他拿着口红在涂你的包，拿原子笔在涂你的包，你就可以获得一个限量款的包包，也是蛮开心的啊。包含我的社交范畴，基本上都是非常了解我的人，所以这一类的消费，我现在真的是非常少碰。而且啊，通过金钱去堆砌的快乐，你通常也需要花很多的金钱去维系。我有一个观念，如果这一项消费是你无法持续消费的，就请你不要去消费。很多女生她可能省吃俭用，真的省了一笔钱出来，她去买了一个包包，或者去买了一个她一直想要的奢侈品。但是呢，这一笔消费是她省吃俭用很久，这是她唯一可以拿出来的一笔钱去买的这个包包，她没有办法持续性的消费。那这样的消费，在我的眼里就是千万不要去做的一个消费，因为这个消费对你来讲其实是透支的。你通常拥有这个物品之后，你也没有办法好好的使用这个物品。比如说一个包，那对我来讲，一个包它就是一个包嘛，对不对？那它是拿来装东西、拿来用的。有些时候空间环境受限的情况下，你不可能一直抱着这个包在手里面，你一定会有
想要把它到处放的时候，那如果这个时候这个包真的花了你很多钱，你使用它会心疼的时候，这个物体本身就失去了它原本是那个物体的意义。这个时候人就是会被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绑架。而且跟大家说一个我们朋友间的一个玩笑话，你们知道对于老板而言呢，最害怕的员工是什么样的员工吗？没有房子、没有车子、没有孩子的员工。这笔收入他养活他自己就可以了，浑身上下他会散发出一种老娘不 care 的状态。这是一句玩笑话，但其实也是蛮真实的。大家发现没有？当你对一个物质，当你对一笔钱非常渴望的时候，你在对于工作的范畴上的一些权利，你就会选择放弃，你就会想要让步，整个人非常的紧绷，就跟刚刚我说的没有车子、没有房子、没有孩子的人散发出来那种松弛感啊，它就是不一样。如果你为了一笔钱去换一个包包，放弃了自己的选择权，放弃了自己的自由，划算吗？有一些鞋款，不知道大家发现了没有？如果大家曾经有买过一些比较贵的鞋子，你会发现它那个底啊，羊皮做的嫩得不得了。你走到那个马路上走一圈回来之后，那个底就已经坑坑洼洼的不行。就有一个人他的鞋底因为磨破了，他就去那个精品店就问店员说：“这个鞋子破掉我要怎么办？”精品店店员就跟他讲说：“我们这个鞋子通常的客人都是走在红毯上面的。如果你真的是很心疼那个东西，就不要去使用它，因为鞋子它就是走在路上的，包包就是拿来装东西的，很有可能你儿子的水壶就会在你的包包里面打翻。”第六个呢，特别便宜的小东西，很多女孩子，包含我自己，以前真的很喜欢去逛那种10元店，走进去就会出不来，这个也好玩，那个也好玩，买一堆有的没的，最后拿回家囤起来，放在那里3年之后，发现说哦，我什么时候买的这个东西根本就不知道。包含女孩子很喜欢买一些饰品，就买一堆，可是到最后就发现说啊，那个廉价的耳环戴一戴，那耳朵会发炎；项链戴一戴，可能颜色会掉掉啊。还有一个重灾区，手机壳。我还好，好不好？我真的还好，我这一个手机壳真的已经用很久了。很多的女生周更比我频道的更新频率还要高，买手机壳的钱最后加起来，好像跟买手机的钱甚至都要差不多，到这种程度。我其实从 iPhone 7开始，甚至可能更早一点，我就一只手机，我只有一个壳子，然后就一直用下去，我不会中间一直换手机壳，因为我后来发现这件事情其实蛮没意义的。然后像我现在最新买的一个壳子，是为了我的新手机买的一个壳子，就是透明的，因为我觉得说，如果我有这么多的想法，我希望一直变化，我希望这个壳子上一会儿有这个，一会儿有那个，我就自己在里面放照片就好了，就买一个透明的就好了。所以这个钱我现在也是不会花。好，刚刚分享的呢，就是我现在不会再去买的一些东西。现在买东西真的很方便，你现在都不用打开购物软体，你随便打开一个社交软体，团购啊、直播啊，你实在是有很多的方式可以买到这些东西。真的很想买的话要怎么办呢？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些我的小办法。首先第一个就是不要在睡前刷跟购物有关的任何的 app。为什么要笑？每年不是支付宝都会出账单吗？我曾经的支付宝账单是可以打败全中国98%的网友，消费金额真的是非常的高。我自己亲身经历，已经踩过的坑，来告诉大家什么样的方式最好用。有一些购物的直播也不要在睡前刷，因为睡前那个时候脑波真的非常的弱。通常平时你不会买的东西，通常你觉得那个平时你看到就觉得说那什么鬼的东西呢，在那一刻你鬼使神差的就下单了，然后在几天之后呢，突然之间就收到一个包裹，打开在想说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我什么时候买的？根本就会失忆。第二个，你真的很心动的东西，你就把它放到购物车里面。如果是刚刚我讲到那个前7种，通常不是很必要的东西，你放在购物车里面不出2个礼拜，当你在看到它的时候，你就会 confuse。我当时为什么要把这个东西放到购物车里面？你会发现我已经不爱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其实你就把它删掉就好了，很开心自己省到了一笔钱，就可以把这笔钱用去更有意义的地方。好像有一个理论叫什么72小时理论，放在购物车。72小时就够了吗？具体是几小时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啊。但是反正这个就是一个延迟满足的一个状态，千万不要在比如说看直播的那个当下，我现在就要，我立刻马上就要，马上要点单，快点买下去。不要做这样的事情，你就会少花很多没有必要的钱。我也有很多东西是会愿意买单的，我自己愿意去花费的一些东西呢，都是可以为我带来长期满足、长期体验或者不同体验的一些东西。比如说一只好的吹风机，它可能会比便宜的吹风机，因为便宜吹风机真的很便宜就有了嘛，几百块台币可能就有了。贵的话，它可能就会1、2万。我自己使用下来的感受，它真的不是什么品牌溢价，真的就是会让你的头发会更柔顺，吹的那个感受不会一下子把你烫死，一下子把你冻死这种感觉。包含比如说我们家里的一些家用电器，一台好的洗衣机真的可以让你的衣服可以保持漂亮的颜色很久。有很多不能洗的衣服，它也可以去清洗，因为以前有很多像这种织物类的衣服是不建议用洗衣机清洗的，但现在有一些好的洗衣机就会可以做到羊毛类的衣服啊，它也可以帮你用一个轻柔的模式
去清洗。说到这里，大家是不是觉得有广告？不好意思，没有。很多理财专家呢会把我们的消费行为分成4种，第一种呢是我爱的。第2种呢是我喜欢的，第3种呢是我需要的，第4种呢我想要的。这4种区别是什么呢？我爱的通常就是像我刚刚讲到的，可以为我带来长期快乐的。那我喜欢的呢，通常这快乐值就会短一点，它也会给你带来快乐，可是那快乐可能就是当下，比如说买到一个包，拥有那个包了，哦，拥有完之后好像它仅仅就是一个包这样子，短短的快乐。我需要的这个东西是我生活的必需品，没有这个东西我没有办法生活，一定要买的东西。最后一个呢，我想要的这个东西，它可能你既不爱也不喜欢也不需要，这个东西仅仅就是一种欲望，就是你看到大家在团购，我也想要团购；大家在直播间买，我也要买。这种东西通常是一些消费焦虑的产物，大家都有，我也要买。但是你为什么要买？其实你自己也没有办法找出一个理由来说服自己。所以大家可以把自己想买的东西呢，按照这4个分类去分分看，尽量把钱花在我需要的跟我爱的东西上面。那其他的像我喜欢的就可以思考一下，仅仅是我想要的这个东西，真的可以就直接删掉，可以把钱存下来去买一个更好的东西。我自己呢，现在尤其是拥有了2个孩子之后，其实算是一个消费非常极简的人。其实像疫情之后啊，很多人都在喊消费降级，我自己好像没有很大的感受，因为我已经没有地方可以降了，我已经降到我跟陈老师，我们2个人物欲相对都是比较低的人，但我觉得极简消费吧，它并不是意味着说你要过上很抠的生活。大家都听说过有一个经济学的名称叫拿铁效应吧，就是说有一对夫妻，他们很爱喝拿铁，每天要花一笔钱去买拿铁，然后1年下来之后，花在拿铁上面的钱可能就是有多少多少钱这样子，以此来告诉大家，其实你可以不用喝这个拿铁的，把这笔钱省下来。这个东西就对我来讲，它就已经不是极简消费了，我觉得它的就是抠门的消费。首先，有钱人他也不缺这个喝咖啡的钱，那你如果是个没有钱的人，你就算1年不喝咖啡，也存不下多少钱。况且，大部分的人喝咖啡都是为了获取一点点咖啡带来的快乐，或者给你自己带来一个清醒的早晨。很少有人就是不喜欢喝咖啡，而且喝了咖啡会睡觉的，会去喝咖啡吧？通常大家会觉得说，喝完咖啡我会更精神一点，我会获得一些小小的愉悦。如果一杯咖啡可以给你带来一个早上的清醒，一整天的快乐，那为什么不花这个钱呢？这么低成本的快乐，应该也不是很多吧？但这个不会跟你刚刚讲的有点相悖，买包那个也都是拿铁上，包含买奢侈品买鞋。所以我们要去判断买包的这个支出的钱跟买咖啡的钱，那是完全不能比拟的钱。如果这个快乐是你仅仅花一点小钱就可以去获得的，而不是要你省吃俭用很久只能买1个包的时候，咖啡就是我刚刚讲的可持续的支出，你每天都可以买咖啡，所以这样的消费你是每天都消费得起的，你就可以去做这样的支出。但包虽然你买了这1个包可以给你获得这一段时间的快乐开心，但你总不能天天买包吧？如果你也可以做到天天买包，那这个消费当然是可以的啊，毕竟快乐才是无价的。如果一个钱可以买到快乐，那就去买吧，毕竟在我们这个年纪，可以让我们快乐的事情也不多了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聊的我的消费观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点赞分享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每周4都会在这里哦。我是安娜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